观众朋友晚上好。晚上好。今天是5月15号星期二，欢迎收看新闻联播节目。首先请看内容提要。2001年亚太经合组织人力资源能力建设高峰会议今天开幕，江泽民和文莱大陆萨兰国苏丹博尔基亚出席开幕式并发表讲话。江泽民和文莱苏丹博尔基亚共同会见出席亚太经合组织人力资源能力建设高峰会议的部分代表。江泽民会见文莱苏丹博尔基亚。江泽民会见前来北京出席第五次东亚及太平洋地区儿童发展问题部长级磋商会议的各国代表团团长。江泽民会见叙利亚副总统哈达姆及其一行。李鹏会见文莱苏丹博尔基亚。李鹏会见叙利亚副总统哈达姆及其一行。朱镕基抵达加德满都，开始对尼泊尔进行正式访问，并与尼泊尔首相科伊拉拉举行会谈。魏建行参观第四届中国北京高新技术产业国际周暨中国北京国际科技博览会。2001年亚太经合组织人力资源能力建设高峰会议今天上午在人民大会堂开幕，国家主席江泽民和文莱达鲁萨兰国苏丹博尔基亚出席开幕式并发表讲话。请看报道。上午10点，当江泽民主席和文莱苏丹博尔基亚步入会场时，全体与会代表起立鼓掌，热烈欢迎两位领导人的到来。江泽民主席发表了题为加强人力资源能力建设，共促亚太地区发展繁荣的讲话。江泽民指出，亚太经合组织各成员的官员、企业家和教育学术界专家汇聚北京，就人力资源能力建设这一重要课题共商对策，探讨合作，这对促进亚太地区人力资源能力建设很有意义。江泽民说，我代表中国政府和人民，并且以我个人的名义对会议的召开表示热烈的祝贺。对各位代表表示诚挚的欢迎。在概述了人类的新世纪面临的挑战后，江泽民说，当今世界人才和人的能力建设在综合国力竞争中越来越具有决定性的意义。他指出，人类有着无限的智慧和创造力，这是文明进步不竭的动力源泉。开发人力资源，加强人力资源能力建设，已成为关系当今各国发展的重大问题。江泽民在讲话中对推进亚太经合组织人力资源能力建设提出了5点主张：一、树立发展新理念，加紧人力资源能力建设。江泽民说，要充分认识人力资源能力建设对经济社会发展的基础性、战略性、决定性的意义，把它放在社会经济发展的突出位置，把人力资源能力建设作为亚太经合组织交流合作的重要领域，作为扶助发展中成员经济增长、缩小南北差距、促进协调发展的重要举措。二、构筑终身教育体系，创建学习型社会。江泽民说，要通过政策指导和舆论引导，营造尊师重教、求知好学的社会氛围，加快社会化终身教育体系建设，大力发展职业教育，建立广覆盖多层次的教育培训网络，鼓励人们通过多种形式参与终身学习，拓展与更新知识，提高素质，增长才干。三、普及信息网络，优化学习提高手段。江泽民说，要把开发利用信息网络技术作为人力资源能力建设的重要手段，制定推广计划，采取有效措施，创造条件，普及信息网络，发展远程教育，提高上网人数比例，扶持弱势群体提高发展能力，使更多的人从信息网络技术中受益。四、弘扬创新精神，培养青年人才。江泽民说，培养人们的创新能力是人力资源能力建设的重要任务，根据经济发展、社会进步和科技进步的发展要求，把培养创新精神、开发创新能力作为人力资源能力建设的重要任务积极加以推进，特别要注意培养青年人才，创造条件使他们脱颖而出。五、坚持互利互惠，加强交流合作。江泽民说，进入新世纪，亚太地区各国各地区加强人力资源能力建设的任务十分繁重，在亚太经合组织框架内增加人员往来，加强信息交流，形成有利于各方的多层次多形式的合作机制，应成为组织内具有实质意义的合作内容。发展中成员自己要努力，
同时按照互利互惠共同发展的原则开展合作也十分必要。希望发达成员从财力、物力和技术方面支持发展中成员，加快发展中成员的人力资源能力建设。江泽民特别指出，中国政府十分重视人才培养，提出并大力实施科教兴国战略，提倡尊重知识、尊重人才，把开发人力资源作为推动经济社会持续发展的重要途径。他说，中国正在积极实施人才战略，大力开发人才资源，全面提高劳动者素质，努力形成人力资源优势，为改革开放和现代化建设提供强大支持。江泽民说，对世界未来我们肩负着共同的责任。他说，尽管亚太地区各地区的发展道路和发展模式不同，但开发人力资源、促进发展繁荣的愿望是相同的。只有我们本着相互尊重、共同发展的精神，求同存异，加强合作，就一定能够创造美好的未来。文莱苏丹波尔基亚在开幕式上发表了讲话，他感谢江泽民主席对去年在文莱举办的领导人非正式会议所给予的支持。他说，今天我以同样的目的和合作精神来到这里，今年您在上海主持会议时，我们也将给予全力支持和协助。文莱苏丹博尔基亚说，亚太经合组织各成员必须以各自的方式来迎接挑战。他指出，当前面临的障碍就是亚太经合组织各成员处于不同的经济发展阶段，通过推动经济发展进程，新技术必将为克服这个障碍发挥更大的作用。出席今天开幕式的有中央书记处书记曾庆红、国务委员兼国务院秘书长王中宇等。这是中央台报道的。国家主席江泽民和文莱苏丹博尔基亚今天上午在人民大会堂共同会见了出席亚太经合组织人力资源能力建设高峰会议的部分代表。江泽民主席和文莱苏丹博尔基亚与参加会见的代表一一握手，并同他们合影留念。参加会议的亚太经合组织21个成员代表团团长以及部分特邀代表和国际组织代表参加了会见。中央书记处书记曾庆红、国务委员兼国务院秘书长王中宇等陪同会见。这是中央台报道的。国家主席江泽民今天上午在中南海会见了文莱苏丹哈桑纳尔博尔基亚，宾主进行了亲切友好的交谈。请他报道。江泽民说，中文建交10年来，两国在政治、经济、文化等各个领域里的关系都有较大的发展，两国之间开展的许多友好合作项目进一步加深了两国人民之间的了解和友谊。去年文莱成功地举办了亚太经合组织领导人非正式会议，今年的会议将在上海举行，中方愿学习文方的经验，把今年的会议举办好。博尔基亚感谢江泽民主席的会见以及中方对他热情友好的接待。他说，文莱与中国有着悠久的友好交往历史，10年前建交后双边关系发展得非常好，最近又扩大开展了在农业、教育等领域里的友好合作。文方愿尽最大努力，全力支持中国成功举办今年在上海举行的亚太经合组织领导人非正式会议。这是中央台报道的。国家主席江泽民今天下午在人民大会堂会见了前来北京出席第五次东亚及太平洋地区儿童发展问题部长级磋商会议的各国代表团团长。请看报道。江泽民高度评价本地区各国政府在儿童发展领域的努力以及所取得的巨大成就。他指出，儿童问题是关系到一个民族、一个国家长远发展的重大问题。培养和造就身体健康、受过良好教育的新一代国民，对国家的进步具有重要意义。江泽民强调，当今世界各国的发展相互影响、相互融合的程度不断加深，加强各国合作具有十分重要的意义。江泽民指出，这种合作应当是全面的，不应局限于某个领域。中国支持各国在儿童发展领域开展合作，这不仅有利于各国儿童事业的整体发展，也有利于增强各国间的友好关系。他表示，中国政府期待着在这一领域加强与本地区各国的磋商，共同为我们的儿童开创美好的未来。
泰国代表团团长库莱萨·拆纳旺斯代表与会各代表团团长简要介绍了本次会议的有关情况，并对江主席和中国政府给予的支持和关心表示衷心感谢。国务委员吴仪等参加了会见。这是中央台报道的。国家主席江泽民今天在人民大会堂会见了来访的叙利亚副总统哈达姆，请看报道。江泽民请哈达姆转达他对巴沙尔总统的亲切问候和良好祝愿。江泽民强调，中叙两国同为发展中国家，中国政府珍视与叙利亚的传统友谊，赞赏并感谢叙利亚政府长期以来在台湾人权等问题上给予中国的宝贵支持，愿意在新世纪里与叙利亚继续保持和加强双方在各个领域的协调与合作。哈达姆转达了叙利亚总统巴沙尔对江泽民主席的亲切问候和良好祝愿。他说，巴沙尔总统和叙利亚政府十分重视发展同中国在各个领域的友好合作，希望此次访问能为进一步加强和扩大两国在政治、经济、文化等各个领域的友好合作做出积极贡献。江泽民重申了我国在中东问题上的一贯立场，强调指出，早日解决中东问题，实现该地区和平、安定与繁荣，是地区各国人民的共同呼声。当前中东和平进程面临严峻考验，中国希望有关各方采取切实有效措施，尽快恢复和谈。中国是阿拉伯国家的真诚朋友，始终支持阿拉伯人民的正义事业，支持叙利亚收复戈兰高地的政党要求。中国已经并将继续同国际社会一道，为实现中东问题的早日解决做出自己的努力。哈达姆说，叙利亚赞赏和感谢中国一贯支持阿拉伯人民的正义事业，希望中国在解决中东问题上发挥更大的作用。这是中央台报道的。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长李鹏昨天下午在人民大会堂会见了文莱苏丹哈桑纳尔博尔基亚，宾主进行了亲切友好的交谈。请看报道。李鹏欢迎文莱苏丹来京与江泽民主席共同出席亚太经合组织人力资源能力建设高峰会。他说，我们高兴地看到近年来文莱在国际和地区事务中日益发挥着积极作用。去年在文莱苏丹的亲自关心和精心安排下，文莱成功主办了第八次亚太经合组织领导人非正式会议。李鹏说，今年是中文建交十周年，两国关系发展得十分顺利，在政治、经济等各领域友好合作不断加强，两国领导人的频繁交往对促进相互了解与信任起到了重要的作用。李鹏还表示，他期待着即将应文莱政府邀请对文莱进行正式友好访问。博尔基亚说，文方高度重视发展双方的睦邻友好关系，真诚希望双边关系能在今后的岁月里得到巩固和加强，并不断开拓新的合作领域。他表示，文莱政府和人民都期待着李鹏委员长对文莱的访问。全国人大常委会副委员长铁木尔达瓦买提等参加了会见。这是中央台报道的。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长李鹏今天上午会见了叙利亚副总统哈达姆及其一行。李鹏说，在两国领导人的共同关心和推动下，中叙双边关系持续发展，特别是近年来双方高层往来密切，各个领域的交流与合作不断扩大，中叙关系呈现良好的发展势头。李鹏简要阐述了中国在中东问题上的一贯立场，并强调中国支持阿拉伯人民的正义事业和巴勒斯坦人民为恢复合法民族权利所进行的正义斗争，支持叙利亚为收复戈兰高地所做的努力。哈达姆表示，实现中东地区和平是叙利亚以及所有阿拉伯国家的共同愿望。叙利亚认为，只有坚持以联合国有关中东问题决议为基础，才能实现中东地区全面公正的和平。全国人大常委会副委员长蒋正华参加了会见。这是中央台报道的。国务院总理祝融基于当地时间5月14号乘专机抵达加德满都，开始对尼泊尔进行正式访问。请看报道。尼泊尔首相科伊拉拉和女儿前往机场迎接朱镕基一行，并在机场为朱镕基总理举行了隆重的欢迎仪式。当天下午，朱镕基与尼泊尔首相科伊拉拉在政府大厦举行会谈。科伊拉拉首相欢迎朱镕基总理访问尼泊尔，他说，尼中两国领导人之间的直接交往是对两国关系的有力促进，相信朱镕基总理的来访将为新世纪的尼中关系谱写新的篇章。朱镕基说，尼泊尔是中国最亲密的友好邻邦之一，我们一踏上尼泊尔的国土就感受到尼泊尔人民对中国人民的友好情谊，中尼交往源远流长。中国政府衷心感谢尼泊尔政府多年来在西藏、台湾人权等涉及中国主权和国家利益的问题上一贯给予中国的宝贵支持。朱镕基表示，近年来两国领导人互访频繁，这对增进两国的了解十分有利。
江泽民主席1996年访问贵国时，两国确定了建立世代友好的睦邻伙伴关系，这是对中尼关系的重要定位。今年初，比兰德拉国王陛下成功地对中国进行了国事访问，双方为新世纪中尼关系的发展勾画了美好的蓝图。同尼泊尔发展长期稳定的全面友好合作，将中尼友谊代代传下去，是中国政府的既定方针。中国将永远是尼泊尔可信赖的邻居和朋友。朱镕基对尼泊尔的内外政策给予积极评价，他说，作为友好邻邦，中国对尼泊尔在各方面取得的成就感到高兴。在谈到中尼经贸合作时，朱镕基表示，中尼建交以来，在双方的共同努力下，两国经贸合作总体发展顺利。今天我们将签署几项合作协定和换文，相信这将对中尼睦邻友好合作关系的发展产生积极影响。我们愿做出更大努力，拓宽经贸合作领域，进一步推动两国睦邻友好合作关系。科伊拉拉说，尼中之间有着上千年睦邻友好交往的历史，两国建交以来关系得到进一步巩固和发展，这一关系始终建立在和平共处五项原则和主权平等基础之上，其特点是友好、理解与合作。尼泊尔珍视与中国的友好合作关系，坚定支持一个中国政策，不允许任何势力利用尼泊尔国土进行反对中国的活动。尼泊尔非常钦佩中国经济高速发展取得的成就，并相信中国的发展必将使整个地区受益。会谈结束后，朱镕基与科伊拉拉共同出席签字仪式，中尼双方签署了两国经济技术合作协定、农业合作谅解备忘录等六个有关文件。随后，朱镕基和科伊拉拉一起会见了记者，并回答了记者的提问。当天，朱镕基还向尼泊尔烈士纪念碑敬献花圈。尼泊尔外交大臣巴斯托拉来到饭店拜会了朱镕基总理。晚上，朱镕基出席了科伊拉拉举行的欢迎晚宴。今天上午，朱镕基在加德满都分别会见了尼泊尔议会下议院议长拉纳巴特和上议院议长穆赫辛。朱镕基向拉纳巴特议长转达了中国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长李鹏对他的亲切问候。朱镕基指出，中尼之间不存在任何历史遗留问题，只有友好、善意、谅解与合作，这一关系必将会在新世纪得到发展。朱镕基还表示，希望两国议会进一步加强友好往来。朱镕基一行是于5月14号结束对巴基斯坦的访问，乘专机离开拉合尔的。巴基斯坦首席执行官穆沙拉夫等前往机场送行。在巴基斯坦访问期间，朱镕基在拉合尔出席了市民欢迎集会，并在会上发表讲话。这是中央台记者在加德满都报道的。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书记处书记魏建行昨晚来到中国国际展览中心，参观正在这里举办的第四届中国北京高新技术产业国际周暨中国北京国际科技博览会。请看报道。魏建行饶有兴致地观看了95国家科技攻关计划成就展、中关村技术成果交易展和全国部分地方展区。他关切询问95期间国家科技攻关计划重大项目攻关历程、进展与成就，以及中关村科技园区发展远景。在电子通讯、工程技术装备、环保与能源、医药与生物工程等近30个展台前，魏建行向工作人员详细了解科技产品的性能、技术水平和市场发展前景。中科院电工所研制的40万千瓦蒸发冷却水轮发电机在国际上处于领先水平。当工作人员介绍发电机采用了我国自主创新的蒸发冷却技术时，魏建行对科技工作者开拓创新所取得的成绩表示满意。他勉励科技工作者再接再厉，勇攀世界科学高峰。李铁映、迟浩田、邹家华、王光英、彭佩云、曹志、张思清、朱光亚、周铁农、王文元及中央有关部门和北京市的负责同志昨晚也参观了国际周展览会。第四届中国北京高新技术产业国际周今天下午闭幕。本届国际周共签订合资合作项目823个，总金额超过79亿美元，比上届增长31%。有2100多个中外机构在展览会上展示了自己的最新技术成果。这是中央台报道的。我国石化工业经过95期间大规模的结构调整，使一些主要的石油和化工产品的品种和质量明显提高，不仅为广大百姓的生活带来了方便，也使石油化工企业竞争力显著增强。请看报道。
各位观众，这里是北京海淀区十方院的一号院。现在这个小区的居民再也不会像过去那样为购买蜂窝煤和更换煤气罐而发愁了，因为从今天开始，他们将全部使用上清洁燃料天然气。据北京燃气集团提供的数据，到目前为止，北京市城市居民以天然气为主要生活燃料的用户已经达到了142万多户。煤管子都烧过，烧过那个时候又喝盐，这个没有就没有喝盐。那个不也这个好用呗，那弄弄就灭火也不好用。与北京一样，广州、上海、南京等国内的许多城市中，越来越多的居民也都用上了清洁的天然气。马路上这些大大小小的车辆也开始使用天然气和液化石油气做燃料，即使是传统的燃料汽油、柴油等，也因技术改造品质得到大幅度提高。这几年油品质量每年都在大幅度的改变，过去就是70号汽油是吧，80号汽油现在都没有了，过去有铅汽油现在要禁止使用了，它现在就是我们使用的现在都是无铅的高清洁汽油。对这大气污染、治理污染能起到一好作用。嗯，对老百姓来说，对对对，艺术好处太多了。嗯，与人民生活密切相关的石油石化产品的变化背后，是我国石油石化企业重组改造、结构调整后企业竞争力的提高。今年重组后的中国石油和中国石化两大集团继续保持良好的发展势头。一季度，仅中国石化集团就实现利润47亿元，比去年同期增长115%。过去市场短缺、附加值高的产品，像乙烯、专用料、差别化纤维等产品，现在成为我国石油石化行业的主导产品。比如有一个数据，这个叫塑料的专用料率，我们去年年底呢达到了44.4%，一季度比去年同期增长了4%。那么这些清洁燃料、专用料和差别化纤维，它质量好，售价就高。比如清洁汽油一吨可以多售103块，那么专用料和差别化纤维呢，每吨可以售多售500块到1000块，这样也大力提高了经济效益。九五期间，我国还新增天然气地质储量9461亿立方米，天然气管道总长度已有2万多公里，新探明的石油地质储量24亿多吨。十五期间，我国石油工业将继续加强国内石油勘探，实现东部稳产、西部和海域有较大发展的目标，加快天然气基础设施建设。全长4000公里的西气东输管道工程将在十五期间完成，进一步改善能源结构，积极拓展海外油气勘探开发业务，保障国家石油供给安全。石化工业将重点提升炼油，发展乙烯，加强现有炼油能力的完善和配套，提高油品质量，满足市场对清洁燃料的需求，加强技术进步和技术创新，形成我国石化工业的核心技术，进一步提高石化工业的竞争力。这是中央台报道的。本台消息，应国家主席江泽民的邀请，委内瑞拉玻利瓦尔共和国总统乌戈·查韦斯·弗里亚斯将于5月24号至28号对中国进行国事访问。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全国人大常委会副委员长姜春云近日在河北省就人口与计划生育法草案调研时强调，计划生育作为一项基本国策，事关人口与经济社会资源环境的协调发展，涉及公民的基本权利义务，迫切需要制定一部适用于全国的法律，把计划生育纳入法治轨道。姜春云强调，推行计划生育既要制定法律依法管理，又要坚持群众路线，做好群众工作，使广大群众真正懂得实行计划生育不仅符合国家的利益，也符合自己的切身利益，更符合子孙后代的长远利益。这是中央台报道的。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国务院副总理吴邦国今天在上海代表党中央、国务院对宝钢3期工程竣工验收表示祝贺。他指出，要大力调整结构，依靠科技创新和体制创新，从钢铁大国迈向钢铁强国。实践充分证明，经过坚持不懈的努力，我们不但能够从钢铁生产大国逐步发展成为钢铁强国，而且一定能够探索出一条国有企业发展的正确途径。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上海市委书记黄菊出席了今天的竣工验收大会。这是中央台和上海台报道的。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国务委员、中央政法委书记罗干近日在湖北调研时强调，全国各地必须深入持久地开展严打整治斗争，坚决依法从重从快惩治黑恶势力，扎实推进社会治安综合治理各项措施在基层的落实，努力实现江泽民总书记提出的2年内社会治安明显进步的目标。罗干指出，
各有关部门要及时研究掌握严打整治斗争中出现的新情况新问题，严格执行政策法规，稳准狠地打击犯罪活动。这是湖北台报道的。据海关统计，今年前四个月，我国外贸出口稳健，进口加快。请看报道。一至四月份，我国外贸进出口总值为1581亿3000万美元，比去年同期增长15.4%。其中，出口817亿6000万美元，进口763亿7000万美元，分别增长13.2%和17.8%。其中，四月份实现进出口总值446亿5000万美元，同比增长14.9%；当月出口227亿9000万美元，增长11.1%；进口218亿6000万美元，增长19.1%，比上月提高2.4个百分点，速度明显加快。今年前四个月，我国一般贸易进口增长势头强劲，加工贸易出口增速高于进口9.5个百分点，对主要贸易伙伴进出口继续保持较快增长。这是中央台报道的。由中共中央宣传部和中国音乐家协会选编的《颂歌献给伟大的党》歌曲集由学习出版社出版发行。歌曲集收集了党好、社会主义好、改革开放好的200首具有鲜明时代特色的优秀歌曲。国家环境保护总局和中共中央文献研究室共同编辑的《新时期环境保护重要文献选编》已由中央文献出版社和中国环境科学出版社联合出版，近日将在全国各地发行。该书共收入从1978年12月党的11届三中全会至2000年10月党的15届五中全会这段时间内有关环境保护的重要文献，共104篇。这是中央台报道的。各位观众，第三届联合国最不发达国家问题会议14号在比利时首都布鲁塞尔举行。联合国秘书长安南在会上敦促发达国家真正致力于帮助最不发达国家摆脱贫困，并制定相应的行动纲领。本次会议的主题是向49个最不发达国家中存在的贫穷、不发达和不稳定现象做斗争。联合国秘书长安南在开幕式上说，本届会议要为最不发达国家谋求获得平等的机会，需要寻求对这些国家最有效的支持方式，并保证他们能够获得这种支持。他还表示，发达国家需要通过更慷慨和更有效的发展援助与贫穷国家结为新型的伙伴关系。这是中央台驻布鲁塞尔记者报道的。纪念中央人民广播电台军事节目开播50周年座谈会今天在北京举行。中央人民广播电台军事节目最初是适应抗美援朝战争的需要，由解放军总政治部和中央广播事业局共同创办的。节目一经创办，就在历次重大军事行动、抢险救灾、军队典型宣传中发挥了重要作用。在向全国听众宣传人民军队、普及军事知识、进行国防教育、反对台湾独立、促进祖国统一等方面做了突出贡献。广电总局和解放军总政治部宣传部的领导在讲话中强调，新时期军事宣传面对的宣传形式、宣传对象都发生了深刻变化，必须进一步挖掘军事宣传的潜力，加强宣传力度，增强宣传的针对性和有效性，开创广播军事宣传的新局面。这是中央台报道的。下面请看简讯。14号宣布，欧盟决定与朝鲜民主主义人民共和国建立外交关系。欧盟委员会一位发言人当天说，欧盟是在与各成员国协商并同朝鲜经过最后商定后做出这一决定的，但双方建交的确切时间还没有决定。俄罗斯总统普京14号在莫斯科与来访的委内瑞拉总统查韦斯举行会谈，会谈后发表的联合声明指出，俄维两国将开展政治对话，增进相互信任和相互理解，为建立多极和非暴力的世界新秩序而共同努力。两国谴责针对古巴的经济贸易禁运，并表示准备在相互尊重和相互信任的基础上加强与古巴的关系。在会谈结束后举行的联合记者招待会上，普京说，他与查韦斯讨论了俄罗斯参与拉美一体化进程的有关事宜。查韦斯表示相信俄罗斯能够在建设新的国际关系中起重要作用。这是中央台编译报道的。各位观众，今天的新闻联播节目播送完了，感谢收看，再见。再见。
肥，请用曲美。太极集团，做好药为中国，食药集团欧益药业。漂漂亮亮做女人，健健康康百消丹，长甲集团。福奇治脚气，杀菌更强力，北京四环制药。脑血栓请用天丹通络胶囊，山东凤凰制药。